各位好，欢迎来到一锤定音，我是朱毅。首先欢迎今天的三位专家老师，欢迎李学伟先生，欢迎张如兰女士，欢迎杨宝杰先生，欢迎三位。为大家隆重介绍为本场获胜者提供奖品的艺术家，大家非常熟悉的中国玉石雕艺术大师陈华先生，欢迎。陈华，中国玉石雕艺术大师，中国工艺品雕刻工高级技师，他以苏派玉石雕琢的空巧飘零细工艺技巧，将手中的每块顽石雕琢出构思新颖、内涵丰富的艺术作品，荣获2016年中国首饰玉器百花奖暨第二届中国玉石雕艺术大师称号。熟悉陈大师的朋友都知道，今天算来着了啊，可以免费收藏陈大师的一件精心之作，请陈大师介绍今天的奖品。各位嘉宾好，今天我提供的奖品是和田紫料，那做的是一件达摩渡江，它利用这个和田紫料的是薄片，它做成了半立体的形状，希望大家踊跃争夺。哎呦，说的太朴实了。好，谢谢，谢谢陈大师，我就替这个今天的获胜者先谢谢您了。我们来认识一下今天的六位夺宝人，希望各位今天在这儿交流的开心。我们首先来认识一下今天用来计分的古钱，请看。北宋崇宁元宝，北宋徽宗赵佶崇宁年间（公元1102至1106年）铸，面纹崇宁元宝悬牍，铜钱为楷书，铁钱为隶书，均罕见。崇宁元宝铜钱为小瓶，铁钱形似折耳。近年国内无上派记录，目前市场价格10万元左右。好，今天我们每答对一题，身后将会出现一枚非常罕见的崇宁元宝。马上认识一下第一件宝物。本件藏品，宝主认为是清道光粉彩暗八仙折腰碗，它高8厘米，撇口折腰，高圈足外撇，通体内外及圈足内尽施白釉，釉质细腻，腹部描绘粉彩暗八仙图，笔触细腻流畅，圈足内为印章方款，大清道光年制，尽显皇家的端庄大气。那么这件宝物品相良好，带有鲜明的时代特征，是难得一见的清道光时期粉彩瓷器精品，它的描述符合事实吗？好，第一件宝物号称清道光粉彩暗八仙折腰碗，我们听一下一号的第一感觉，你觉得对吗？我觉得有点不对。我看什么呢？大清的那个大字啊，我感觉那个字的笔画写的反反复复的，感觉像是描的一样，就那个字写的不潇洒，对，不是很流畅，所以我觉得官窑的东西不应该是这样的。哦，好的，我感觉不是对的。首先刚才介绍说它比较大气，然后我看它也没有大气这个感觉，然后落款的话也是不是特别清晰。我觉得这件东西还是不错的，我猜测这个东西应该是一对吧。它这一只上面的暗八仙可能有4个图案，可能还有一只应该还有4个图案。对，说是暗八仙，这上面只有4仙。对对，可能它是其中的一个单只。请各位做出选择，如果认为清道光粉彩暗八仙折腰碗描述正确选一，认为不对选二，请。我们看一下各位第一轮的选择，请看。3号认为不对，坚持了自己的想法，是吧？好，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张如兰老师宣布，清道光粉彩暗八仙折腰碗描述正确。我们恭喜3号没有分。果然这一号，3号这背后干干净净啊，就是不能听1号的，有点。我只说他不是官窑，没说他描述不对。1号他第一个发言很吃亏的。好，这个碗是对的，我们请张老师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器型。这虽然底下有款，但这是民窑，不是官窑，大家清楚，因为它的款制
和官窑写的截然不同。第二点，所谓折窑碗呢，它就一定碗口大于底足，所以才叫折窑。那么这件器物呢，第一它有那道光的民窑的这款制，第二点大家看它这个按八仙这个粉彩，它已然没有雍正乾隆时的粉彩的雍容华贵了，这个寿字全都是描金的，说明在这个民窑当中它是细禄分的。那么这个不是吃饭的碗啊，这是过去也是茶具，所以它在使用当中就会没有损耗掉，损耗了，所以它就给我们今天看到的只有是一只。好，谢谢张老师。就一只啊，就一只。问题来了，值多少钱呢？道光的民窑细禄的，我认为值个10万，小万数吧。什么叫小万？就3万1里。3万1里、哦，您这是行话是吧？这是，三万差不多，差不多啊，三万差不多上下吧，差不多。你们俩一块团购吧啊。好，请各位综合刚才的感受，现在正式出价，来，输入你们认为合适的价格。当然，这个价格呢不是你认为可以成交的价格，而是要猜一猜，专业机构会给他什么样的市场估价？请看各位的出价，18800元，6号就给5万。我们来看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清道光粉彩暗八仙折腰碗一只给出的估价是2万元整，最接近的是出价18800元的1号徐航，徐航加1分。那这么说，这杯子真不算贵呀，是吧，张老师？首先我们要肯定它是民窑，我们说是民窑的细禄分，那么它也是一只杯子，因为这个没有那么标准的，像我们买西红柿多钱一斤啊，那么它总有一个差价，所以我觉得2万块钱左右是适合今天这个价格的。好，谢谢张老师。进入今天的第二件宝物，这两年啊特别流行啊，朋友之间小聚，这个弄个围炉煮茶，这个器物就用的比较多了，是吧？宝主号称它是一件清代铜茶炉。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一轮大家的选择，来，请看1号2号认为是对的。这个煮咖啡也好，那个煮茶也好，我真的没见过这个器型。这个器型其实我也没见过，就看它那个小门，感觉太眼熟了。就从小这锅炉咱们都见过嘛，就这样。上面有一钮是吧？对，而且那钮特别亮，感觉长时间使用就比别地儿亮。我觉得这有可能是对的。来，4号给他们一痛快的，告诉他们这问题在哪儿。我觉得这个炉子好像，它应该是南方那边潮汕那边用的比较多的那种炉，叫。具体叫什么我模糊了，可能叫风炉叫什么呢，但是这种器型我也是第一次见。这个炉还好，就是底下的这个座总感觉有一点不是特别中国的感觉。好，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杨宝杰先生宣布，清代铜茶炉这个描述是错误的。3、4、5、6号加1分。杨老师，您告诉我们这是一个什么炉？这风炉嘛，风炉啊，这个不是，真是潮汕的，不是中国东西，日本东西。哦，日本人搁往里边搁炭的这个，但这个炉子造型非常好，是仿造中国的眼，商周的时候那个眼似的那个造型，底下是一个搁火的，底下可以烧火，上面可以蒸东西。大概有多少年历史？有100年左右吧，不到清代，这当时比较讲究的，应该是日本的茶道具啊，比较讲究。啊，这个东西也挺好的，造型挺漂亮，挺漂亮，跟咱这不一样，有异域风采。这个作为一件器物来说，挺漂亮，但是跟清代没有什么关系啊。好，接下来是今天的第三件宝物，请看。本件藏品，宝主认为它是清代青花竹帘七贤纹罐，造型典雅大气，高17厘米，罐斜直口，口沿露胎。圆弧腹，浅圈足，青花饲料提炼精纯，成色鲜蓝清脆，明净艳丽。人物纹饰以传统勾线18描配以青花的叠染，又衬以山石古树，别有意趣。所绘纹饰为竹帘七贤故事，
本品青花釉色淡雅，罐身锁户纹饰技法成熟，藏家自称这是独有的清代青花瓷器精品，存世罕见。那么它的描述符合事实吗？清代青花竹林七贤文罐，一号怎么看？我看着贴着北京市文物公司的标签呢，我感觉标签其实不要信嘛，是不是？哎，啊，我感觉看着东西老应该是没问题。我觉得如果要是清代的话，应该是早期的东西。我感觉如果年代的话，应该是我觉得应该想晚期的，而且它这个应该也是一个不完整的，它缺盖。哦，对对，它上面没有釉嘛，原装的盖没有了，或者说它应该配一个木质的盖，但是它没有，它什么都没有。我们来看一下各位这一轮的选择，来，请看。看人家说什么就是什么，是吧？啊，五号为什么不对？就是整个画面我看不到，就是清秀的感觉，就是我突然想吃烤肉了。你看看这个画面，就是看不到这七贤啊，在那儿很高雅的干什么，就感觉他们要在那儿会餐。对，这可能不是竹林七贤，这是江南七怪。好了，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张如兰老师宣布，清代青花竹林七贤文罐经张老师鉴定描述错误，二三五六加一分。这个罐子是什么年代的？新的。新的，好。为什么，张老师？大家看这个底啊，如果是老的或过清的或过民国，我们看这个底的这底足做法不是这样。你看它的底足是它做旧的一个感觉，另外我们看底足整个的底的釉子它有点闪青闪绿，那么这就是现在的新的煤气烧完以后出现的这种状况啊。另外我们从画面上来看，就是这竹林七贤，你看就我说戴风帽这个，它代表是清代，还代表什么年代？我们说明代也有戴风帽的，但不是这种造型，混乱了，混乱了。另外，大家看它这桌子是清代的桌子吗？表现不了这个时代的标准。还有它上头这个松树哈，我们说清代的松树，它在枝叶上一定是团松的表现，它是一塌糊涂。所以我们说这件东西是个新的，但是我回答就这一号说。我觉得他有文物公司那签就是真的，但这是文物公司一个新签，看见了吗？它带有二维码，所以我觉得我们条形码吧，就说我们不要以签为标准，一定要是对这东西的全面来了解这个瓷器的这个状况，不要光一个签来标准。好，谢谢张老师。其实就有一个特征就足以让这件东西啊它描述不正确。好，接下来是今天的第四件宝物。本件藏品宝主认为是雨之鼎竹院厅前图。雨之鼎是清代康熙年间著名画家，字上吉，上基，号慎斋，江苏江都（今江苏扬州）人，擅长人物，尤以肖像著称。江都古称广陵，故自属常称广陵人。雨之鼎供人物，善山水花鸟走兽，出师明代画家蓝英，后娶法宋元主家，他创作的肖像画数量甚多，且多为当代名人，有王惠图一卷传世。其写真多白描，不习宫帘之旧，而用无声蓝叶法，他笔下的山水花鸟人物金钩细染，色色鲜艳，取法不分南北二宗，娟媚古雅，功力极深。那么今天这件雨之鼎竹院厅前图画作，有白描、设色两种面貌，形象逼真，生动传神。那么它的描述符合事实吗？今天的第一件书画，这是一件号称雨之鼎竹院厅前图，我们请李学威老师介绍作者生平。李老师请。他呢是康熙年间的这个宫廷画家，名气非常大，以画肖像著称。他呢人物山水花鸟
样样精通，而且书法写得也非常好。他十余岁就拜蓝英为师，十五岁左右在他家乡已经小有名气，所以说是一位天才，尤其是肖像画，为很多这个名人高士画过肖像。他的作品呢传世的也比较多，肖像画画得非常逼真的这么一位宫廷画家。所以说一提到宫廷画家，大家就会想到康熙年间的俞志鼎。好，谢谢李老师的介绍。就相当于啊中国国家画院专攻人物肖像的大师，对吧？对对对，哎，就这个水平。听一下六号的意见，你觉得他是真迹吗？我认为是假的，就是我从我这个角度看到那张画的时候，我感觉那个纸张就像是现代制造的，这个纸张没有那种老旧的感觉。再一个就是他的笔迹，就是写的那几个字，感觉不像是他写的。我也觉得这个不是描述，不是正确的。这个画家刚才老师介绍他是康熙年间的宫廷画家，宫廷画师，对啊，这个宫不宫廷暂且不论，康熙年间的画或者说纸放到现在它应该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这个不好说，但是绝对不会是这样一个状态，感觉有点过于新了。我们来看一下各位这轮的选择，来请看。我跟您说，这万千蓝中一点红啊，三号很难得啊，你有自己独到的见解。我看这个纸张挺高级的，然后又介绍他是，就因为纸好所以才这么好，宫廷画家那所用到的这种纸张呢绝对是当时的那个极品啊，那颜色的色料肯定也是啊，那保存到现在还这么高级，我觉得是对的，恰好说明了他高贵的身份。是的。好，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李学伟先生宣布，俞志鼎竹院听琴图经李老师鉴定，这是一件赝品。一二四五六，给他一分。那么它到底是印刷品呢，还是一件完全摸不着门道的伪作呢？李老师，这就是一张伪作。这个俞志鼎刚才我讲到了，就是说这个他的肖像人物肖像画堪称一绝，在画史当中评论他叫宫善写照，一时称绝，对他评价相当高。那这幅画呢，这人物开脸儿就不太对，跟俞志鼎的画呢就差得太远。再一个就是做旧的痕迹也非常严重，字呢是照着临的，但是临的有一些现代书写习气，所以说这幅画的毛病还是比较多，包括颜色，你看那个，下边那点小粉花，就是现在的当代的这种化学颜料，属于做旧做的比较严重的这么一件伪作。几轮比拼，哪位嘉宾才学过人？从包间我是应该是个仿品。一件汉代描金漆耳杯最终价值几何？好的，五号，35万，35万元。周日18点，一锤定音，精彩节目马上继续。好，接下来是今天的第五件宝物。欢迎各位继续收看一锤定音。接下来这件宝物，我考一下一号吧，这是什么东西？哎呦，我离这么远看这个颜色，应该是一种含铜的矿物。你看这说的很专业，含铜矿物。对，因为铜主要制色就是蓝色跟绿色嘛。行，我们问一个穿绿衣服的，来，三号，这是什么？愣是没看出来是啥。没看出来哈。对。有看出来是什么的了吗？不认识。这个看着像翡翠，但是是翡翠，就是翡翠根儿的那种，但是又不像，然后孔雀石也不像，翡翠也不像，也没琢磨出个事。我觉得好像是可以琉璃嘛，琉璃料器是吧？料器，有请宝主。我们欢迎来自河北的宝主郎静丽，欢迎。谢
持人好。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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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各位老师好。你好，你好，你好，哎，这个欢迎您啊，我们这是您是我们今年光临亲自光临现场的第一位宝主啊。河北过来也近是吧？对，我坐高铁来的，也就是一个小时吧。大家猜是河北哪儿啊？这件东西所有人都没看明白，您认为它是什么？我也查了很多的资料，因为这一件是家传的一个宝贝。家传的。对，啊、我父亲说是我爷爷当时去山西，然后。买回来的，从河北到山西，那也就是差一站地嘛。在以前那个年代，要走好几天的。啊，就是这个您的爷爷哈、啊。对对对。哦，那您爷爷买这个东西的时候是哪年呢？这个宝贝到我们家来，可以说比我的岁数还要大呢。哦、他来我们家的时间比我都要久。啊，所以你还得管他叫声哥，是吧？好，这么说吧。别卖关子了，这是什么呀？这个这是什么东西？这个它叫清代孔雀石砚台、嗯，对，因为您看它这个颜色特别符合、孔雀的那个绿羽毛的那个颜色嘛、哦，所以说它这个就叫孔雀石。然后它这个是个砚台。哦，砚台。我觉得是清代的，因为我也不太确定，嗯、所以说再想请各位专家老师再帮我看一下。专家老师心里早就有数了，杨老师早就看完了。看完了之后，杨老师就不告诉你这东西对不对，是这样吧，杨老师？是是是，是这样的哈。哎、他认为这是一件清代孔雀石砚台，你们认为对选一，认为不对选二，请。很多朋友家里啊有这个家传的一些东西，不一定特别显眼，也不一定真的多么值钱，但是呢。你要弄清楚它是什么，其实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过程，对吧？这就算你说错了也没什么损失，东西还是你的，对吧？对，没准是民国檀香皂一块的。这，来，我们看一下各位的选择。哎呵，哎，你看，这三位都觉得对。这位美女说完之后，我认为就是对的，因为，这一块。这一块料子上面啊，给我的感觉也像孔雀的翅膀。我觉得，那个从包浆，嗯，那个使用的痕迹一点都没有。我觉得是臆造的那一种仿品。它其实就是做成砚台形状的笔砚，是吧？也有这个其实可以磨什么呀？就是那种抄经啊，是吧？用它来磨个朱砂呀，是吧？当然我刚才摸了一下，好像你们家不用这东西吧？就是肯定不用了，对呀、啊，就是供着是吧？藏起来的。但是灰还挺多的，这是供在什么家具的顶上啊？这是在保险箱里放着。保险箱没有顶子，你们家全是土在上面啊。好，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杨宝杰先生宣布，郎小姐带来的这件孔雀石砚台，经杨宝杰先生彻夜鉴定。描述正确，四五六号加一分啊！因为它这东西啊，我们叫小笔挑或者是彩墨砚，就是一般是研磨什么的，研磨彩墨的，不是咱们常用那种大的砚台，就是画画的时候画那个工笔画的时候画那个彩墨的，研彩墨的东西。我们库房砚台比较多嘛，白石的，有孔雀石的。好些各色各样的石头，因为它有玛瑙的，还有料器的，什么样的都有。还有陶的，有瓷的呢。陶的比较早啊。哎，陶的一般都是什么？都是汉代了，或者什么，或者是。实在急了，还能拿面捏一个呢，是不是？嗯，面捏不了啊，面捏不了。什么年代的呢？清代的。能到清代？清中期左右，这个造型清早期比较多啊。咱不看那么早，看清中期左右。嗯，好，这比较开门东西。好，谢谢杨老师，明白了哈。明白了，这是一件大开门的清代的孔雀石小砚台，当然确实，杨老师，我刚才怎么看也没看出使用痕迹来，都是玩砚台的，跟那玉砚似的，谁使啊？一般都不使，做一盒搁家搁着都是。这有包装吗？这个包装盒没有，说明书也没有，没有，都没有，保修证明都没有哈，没有，因为这些东西它很影响这个二手的售价。这个没有关系的，家传嘛，肯定还是要传下去的。那得看看大家认为它值多少钱了。你觉得值多少钱？
因为当时买的时候好像是大概花了不少钱，有2000块钱呢。哎呦，您说的这是哪年的事儿啊？那这、就是、岁数比你还大，那时候2000块钱呢，那是钱呢，是吧？对，是。1950几年，是吧？差不多吧，嗯、还是60几年，啊？差不多。差不多，差不多、嗯。好，你觉得现在值多少钱？现在我觉得现在大概应该也值20万吧。吓我一跳，我也是现在值20亩地吧，20万。三号，你觉得20万很离谱吗？三号，我没看出来，我也不懂这个，所以可能是我低估他了。我想几万块钱。几万块钱啊？就像借五号说小万数。好、啊，那五号就说一下吧。啊，这个多少钱？小万数。小万数啊！女人何苦为难女人？你们这个多给点怎么了？孔雀石。有一个用途就是颜料，对吧？拿它来做石绿，是吧？石绿颜料，嗯，所以它不是玉石，是吧？它不属于那种特别名贵的，所以一会儿出什么价钱你都得接受。好的，好吧，好的，哎，来看看各位的出价，27520，8000。18800，26000，15000，15000，哎，五号跟6号都出15000，出价最低的是2号唐明龙。买这一块东西的话，我就这个价已经是很高了。嗯，至少来说你没见过找这东西的，对，是吧？作为一个店主啊，他对什么东西会比较看重呢？我这不一定有，老有人问，是吧？8000块钱，我还觉得他是那个文王的。这个砚台，我说是出了8000。如果是个普通的孔雀鹿、孔雀石的话，这没有什么价，没什么钱啊。看这出价，你现在对谁印象最好？各位老师水平都挺高的，都挺高的，不以金钱来论这个是吧？嗯，对。我们来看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清代孔雀石砚台给出的估价是。16000元，最接近的是五号跟六号两位，五号六号各加一分。当年花2000，半个多世纪是吧？快100年了，这涨了这么点，你心里是不是稍微有点遗憾？没有遗憾，我上来就是想确定一下他这个是不是真的。嗯。然后确定是真了，我觉得心里就非常非常高兴，因为毕竟是家传的。16000元。杨老师，您觉得合理吗？16000可以吧？我觉得这东西呢，怎么说呢？因为这类藏品是比较偏门，嗯，比较偏门，有喜欢就行。你要真是在那个古董市场，可能你拿着给人看，人都不要，可能这东西，因为这个不属于正经的收藏那什么。属于正经收藏，玩砚台的有白砚了，有红丝石砚了，啊，没有这种砚台啊，这就是一个列一个旗。因为从石性的角度说呢，孔雀石恐怕。不是做砚台的上乘材料，不是做砚台、哎，但是就是那个，包括就什么松花江石也不是做砚台的、哎对对对对。松花江石是那磨刀石啊、嗯，后来就是康熙做他们那玉制砚台的，卖的百来万呢。哦，至少百。这种东西有的时候就是凑品种，你比如说什么颜色的都有了，白的、红的、黑的都有了，就缺一个绿的。五行缺绿，对，价格就可以高一些、啊。目前反正就是我们那专业机构就估16000啊。可能这个价钱是不高啊，希望这个能在您家好好传下去。好的，感谢您来到我们节目，谢谢，谢谢各位老师，谢谢，再见。接下来是今天的第6件宝物，请看。第6件跟第7件啊一块上来了，为大家降低一点难度，2件画作分别号称。富抱石山水图轴，普佐花鸟立轴，2件之中有1件是真迹，1件是赝品。大家先观察着，我们请李学威老师为我们分别介绍一下富抱石和普佐。李老师，请。富抱石呢是著名的国画大师啊，无论是山水、书法、篆刻，样样精通。这个山水呢，中年以后形成了他自己的一种皴法，叫抱石皴，大气古拙。他呢画人物以画侍女高氏为主，古意盎然。无论是山水还是人物，个性都非常明显。
是新山水画代表画家之一。溥佐是爱新觉罗溥佐，是末代皇帝溥仪的堂弟，自幼受家族影响，酷爱书画，尤其画马、花鸟、草丛和花卉。你想想，受家族影响，他的家族这些人都厉害了，没一个不厉害的。溥心畬、溥松窗、溥义斋、溥雪斋都是他家族这些人。溥佐近些年，是非常受追捧的这么一位花鸟画画家。好了，接下来请各位做出选择。认为傅抱石山水图轴是真迹，选一；认为溥佐花鸟立轴是真迹，选二。我们来看这一轮的选择。今天不管结果怎么样啊，三号一定是我们这集的核心啊焦点。就你一个人认为傅抱石是对的，说一下理由吧。你看这留白做出来的这个腾云驾雾的这个感觉，这个烟雾缭绕的感觉，挺对的。听一个理直气壮的人的说法，来四号。傅抱石这一件就是太沉了，太重了，就是太压抑了。这幅画，这两幅画放在一起对比的话，我还是觉得花鸟的这个是真迹，比较容易看出门道来，对吧？就是女人的直觉吧。如果这两幅画让我选的放家里面的话，我肯定放这个花鸟啊，家里放这个好看。对，接下来我代表李学伟先生宣布，两件画作之中确定为真迹的是，三号这样子好像还在等着这个，是吧？惊喜是吧？真迹是溥佐花鸟立轴。傅抱石这一件有没有可取之处，李老师？这个整体感觉风格还是傅抱石的风格。刚才讲了，抱石春是傅抱石独特的一种春法，虽然说是感觉非常乱，但是乱中有序。大家可能知道这个人民大会堂有个江山如此多娇，当年就是主笔就是这个傅抱石先生。所以说这幅画呢，整体连重墨带淡墨都是这种乱的。再一个就是落款跟傅抱石的书写习惯还是差距很大，所以这幅画呢没有什么可取之处了。好，真迹是溥佐花鸟立轴，它值多少钱呢？请输入你们的答案。我们来看看各位的出价。78000元、70000元、68888元、50000元、20000元、200000元。我们听一下六号的。我认为既然是真的，那它的这个价格应该是上六位数的。五号为什么两万？因为之前看过雅昌的拍卖。哦。大概做过功课啊，大概的价格应该是每平尺不过万啊，所以也差不多就是两点几平尺是吧？啊，好，我们来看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溥佐花鸟立轴给出的估价是人民币80000元整，最接近的是78000元。徐航，一号，下一位。这个价格也就是合3万左右一平尺了，是吧，李老师？对，三四万吧，3万多一点。对，这个价格呢是现在目前这么一个价格。前几年可能低一些，最近这两年三年拍卖，它的价格涨得很厉害。这幅画其实画的是非常好，在它画里边也属于是一幅好画，无论是梅花啊、竹子，这配的都特别清淡干净。一幅好画就是这样，这个特别是在家里摆着的画，看了这幅画就开心，心情就舒畅。才是一幅好画，价格基本上就是目前市场价。好，谢谢李老师。
转眼间马上就要到第八件宝物了。好，现在上来的是一件这个个头不大的小玩意儿啊，这是一枚铜印，一号目测这是什么时候的印？幽州就是咱北京呀，我看这个字啊，这个应该我感觉怎么也得是战汉时期，应该用铜印多一点。战汉时期的铜印，啊、对、啊，你是从字体看出来的。对，再加上铜那个材质，不是那会儿流行铜器嘛、嗯，后来就用石材多一点了。啊，二号，我觉得应该到汉差不多，能到汉。哎，如体型来讲，应该到汉那个铜，但是铜的那个锈那个种锈色，嗯，那种包浆，我觉得应该是个仿品。哦，就是仿到汉的东西是吧？对、嗯，我们请堡主上来说一说，有请堡主。欢迎来自河南的安秋丽小姐，你好。哎，主持人好，专家好。你好，好，欢迎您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这件东西是您家祖传的吗？嗯，不是，这是我亲戚家的，我姑家的。哦，是他家祖传的。你姑父家祖传的？对对对，准确的是我姑家。对对对，你们认为是一件什么印呢？是一个，他说是属于晚唐时期的一个铜印吧。晚唐时期的铜印。嗯。印文写的是什么？我还真不清楚。我帮你看了一下，这是一件唐代的幽州留守使铜印。请各位现在做出选择，这个幽州留守使是一个官吗？没有考证过哈。是是是。啊，李老师说是啊。对，留守使就是一个官啊。幽州就北京这儿是吧？就是北京城里头。但是他叫留守使，就是大官出去了留守一个，汉代就有。这件东西在您姑父家有多长时间了？嗯，他说应该是他的爷爷那一辈就开始往下传了。啊，他们家还有好多这样的印吗？嗯，没有，就这一件。就这一个，他为什么自己不来？为什么让你来呢？嗯，因为我经常来北京，所以他让我带过来了。他说了这个现在值钱吗？他说这个怎么也得个二三十万，现在。二三十万啊。嗯。我们来看看各位的选择啊，来，请看。有，哎哎，很平均啊，有。一号、二号跟五号认为你说的对，是唐代的幽州留守使印。三号、四号、六号认为不对。我们先听一下五号的看法，为什么对？就是女人何苦为难女人呢？这话说的，一看堡主是女的，就是对，是吧？对，是这意思啊。他是在点我呢。啊，就是说你为难人家嘛，对吧？说不对也不是为难嘛。但是你看刚才。二号说这东西看着不对，他选了对。我也看到这个美女，说的比较真诚一点啊，说东西是家传的，他姑父家里传下来的。你就信了？就是要相信了呗。我只是觉得这枚印，如果说是唐代的话，它的锈迹、包浆、皮壳不应该是现在这个样子，而且它的这个印文，我觉得，总有一种感觉，可能跟现在的机器电脑雕刻有关系。啊，这个印特别像电脑雕出来的。好了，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杨宝杰先生宣布，唐代幽州留守使铜印经杨宝杰先生鉴定描述。正确。一号、二号、五号各加一分。四号刚才说了，说这印啊看着就像是电脑刻的。电脑跟电脑没关系啊，因为这种字呢好些人不认得，就这种篆书好些人不认得，好些人认为这就是道教的字，因为上面有这个一个圈两个圈的这个那种画符印。因为这个唐朝一般都是盘条字，就是盘上的，就得一条一条盘上的。这个呢高度没那么高度大，但是字体形状是这样的。这种印是铸出来的还是赞出来的？铸出来的，非常珍贵，唐朝也非常少。刚才还有人质疑这包浆的问题，就是这个包浆，这个在可能在一个地儿放着，这时间比较长，它这个表面它那个里头那个红斑已经出来了，外面一层腐朽。好，这不错啊，这个安小姐是对的，是对的啊。
您觉得值多少钱？我觉得虽然您姑父认为得二三十万，你觉得呢？应该差不多吧。差不多二三十万吧。二三十万。好，唐幽州留守使铜印，我们来看看各位的出价。最高出价到12万元，最低出价是12000。来，陶明龙，12000元有什么依据啊？现在那个这种印章就是这个价，现在那个是8000、1万到1万5这个之间。好的，我们来看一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唐代幽州留守使铜印给出的估价是5万元，最接近的是6号，6号，加一分。这个价格你安小姐肯定是不满意的，对吧？肯定不满意的哈。但是没关系啊，这东西肯定还会涨，你只要愿意等。这个价格，杨老师，这是这个价格，我觉得它合理吧，因为它这个东西少，物以稀为贵。嗯。第一，我们就是看印章啊，你比较多，啊，就是要唐朝印章非常少，汉代的都便宜，一般。就唐代贵是吧？唐代少，所以这个价格呢，我觉得还合理。好，谢谢杨老师。谢谢安小姐来到我们的节目啊，这跟您想象的可能还有点距离啊。没事，反正也不卖。回去在您姑父家再搜一搜，有没有其他的印，下回再拿过来。谢谢您。好，谢谢各位专家，谢谢主持人。谢谢，谢谢。我们来看一下到目前为止各位的得分，我们还剩最后一道题的情况下，目前。3号的这个非常开心，遥遥领先的这个劣势，这个目前来看呢，这个还剩下最后一道题的情况下，能够确定跟最终前三名没机会的，就是3号了啊。所以你现在心情应该很放松，对，我觉得我下次来应该跟朱老师一起站到台上去，不在于这儿了，我就一直想站在那儿。你下回带点东西来不就完了吗？不就站上边来了吗？对不对？最主要是也没东西啊。啊，你这收啊！你看今天这个，你就可以5万块钱，你要跟人商量一下，对吧？啊，行，买。所以现在1号、2号、4号抓住最后的一件宝物，请看今天常规时间的最后一宝。各位，最后一件。号称清光绪青花五彩忍冬纹盘，我觉得非常漂亮，色彩也是非常的漂亮。打开门，就是因为漂亮，所以选择是对的。我们来看各位的选择，来，请看。哎呀，这个东西有这么开门吗？啊，我们搁在最后一题能这么简单吗？各位，接下来我代表张如兰老师宣布。所谓清光绪青花五彩忍冬纹盘，描述。正确。大家都猜对了。好，我们请张老师介绍一下，这是大开门是吧？这个忍冬纹的这个五彩的这个盘子，是官窑的制式。嗯，标准这个没有民窑，大家看到这个图案和这个色调的装饰，一定是官窑，所以它在后边写的大清光绪年制，那么证明这是一件光绪的官窑。那么这种忍冬纹呢，也就叫做我们叫做金银花，是一个佛教的一种寓意，那么它就是长寿的意思。大家看它这个，就是它的青花颜色，你看到已经发黑了。不是雍正那时候很漂亮的这种青花，另外你看它这个红色啊，我们这个矾红红色，它已经不是清代早期那个矾红的颜色了，它已经很，你看中间很红了，那早期它是略微闪一点黄的，所以我们说这个从这个青花的色调和五彩的装饰上，那么说明它是一个光绪的官窑珍品。嗯，好，谢谢张老师。我们来看今天常规时间最后一分归谁所有，请看各位的出价。22万元、35万元，这贺战这个出价有以身相许的感觉，是吧？怎么能给这么高呢？我认为一个这么大的碗又这么漂亮，应该盘子。
啊，一个这么大的盘子，一个是吃汤面的，一个是吃拌面的啊，不太一样。又这么漂亮，我认为这个价格可以。我们听一下只愿意出45000的五号的看法。就是猜的，因为我把这个盘子放家里只能看。不是，他光要是能用，你还愿意多给点，是吧？对对对。你愿意用就用呗，是不是？这也没人拦着你，对吧？我们来看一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清光绪青花五彩忍冬纹盘给出的估价是人民币150000元，最接近的是二号，估价16000元。唐明龙，二号这一分非常的宝贵啊，让你瞬间就追上了。啊，张老师，150000元这个价格合理吗？现在150000这价格，就现在我们说的拍卖的成交价，这种东西买回就是收藏，而不是实用。那么光绪的东西现在越来越少，而且官窑呢，现在是收藏热，那它会不断的升值。好了，今天常规时间全部结束，我们首先要决出今天谁是排名第一进入最终环节，我们请五号和六号两位准备抢答，请听题。这是刚才说的忍冬纹啊，什么叫忍冬纹呢？忍冬纹又称卷草纹，是我国古代常见的一种寓意纹样，它的出现和使用很可能与佛教东传有关。那么下列哪个时期是忍冬图样最为流行？开始。五号，你抢到了，你知道意味着什么吗？意味着我答或者他答。哎，对，你选谁答？他答。五号愿意把命运交到六号的手上。唐朝。唐。他选的是 C， 正确答案是魏晋南北朝。我们恭喜五号是今天的排名第一。五号加一分啊！为什么是那时候最流行的？张老师。忍冬纹我们实际上最早见的是雍正，但是这个问题是告诉你什么时候最流行。那么这个我不见得是瓷器。对，那时候佛教还有唐朝的铜镜都开始流行这种忍冬纹了。好，一二名决出来，接下来我们争夺第三名，请一号跟二号两位听题。那么这道题是什么呢？诰命又称诰书，是皇帝任命当朝官员受赠给官员家属的荣誉证书啊，五好家庭啊，是吧？呵呵，类似这种啊。古代以大义于众叫诰，诰作为亡命文书，开始于哪个时期？开始。徐航抢到了，谁回答？二号回答。你跟五号还真是。来，二号，请你回答。B， 西周。西周时期。好，选的是西周，正确答案是西周。一号拱手，你看你，哎，可惜不可惜？风格特别高。你选也会选这个，但是你不选啊。然后你看二号高兴的。今天我们进入最终环节的三位，按得分高低分别是五号、六号和二号，我们进入今天的最终环节。本件藏品是一件汉代描金漆耳杯，海外回流藏品，椭圆形，曲腹平底，弧形双耳，尺寸为长12厘米，高3厘米，通体朱漆为底儿，内外绘有描金鸟凤云纹，底部写有私家款制，造型精美，纹饰华丽，凸显出历经久远、沉稳大气的漆器之美。汉代被称为是漆器的黄金时代，漆耳杯作为饮酒时使用的器具出现于东周，并沿用至魏晋。汉代漆耳杯传承了先秦时期漆器工艺优良的特点，在此基础上，漆耳杯又有所创新，工艺更为精致，装饰方式除了彩绘针刻，同时也出现了鎏金铜饰及铭文装饰等工艺，逐渐进入了日臻完善、流光溢彩的时期。那么今天这件汉代描金漆耳杯历久弥新，沉淀了岁月留下的痕迹，
工艺精美，保存完好，现场的嘉宾们又会认为它价值几何呢？最终环节来了，今天最终环节我们为大家准备的这件宝物叫做汉代描金漆耳杯，请杨宝杰先生介绍一下这件宝物。叫耳杯，就是喝酒的，有喝酒的，有大的，有耳杯分大中小啊。像这个呢，一般的是摆在案子上，搁在跟前这块小的，大的有那么大个的，还有更大的。这就是最小的那种。最小的，这应该饮酒的，大的有喝粥的。战国到西汉之间的漆器非常发达。这个呢，第一是木胎子的，上几层大漆，再上这些金漆，好几层工，富丽堂皇啊。这个外面一圈描金的是动物的图案，非常像咱们那个拐子龙。里边各色动物都有，仔细瞧，里边小鸟啊，还有什么小龙啊，都有啊。这个工非常细，非常这应该级别挺高的，是吧？不是一般人使的。但是这种的耳杯啊，就说应该是就在摆在就贵宾门前的那个，这写着。对对对，啊、后边还有几个还有字儿，还有字儿。王后，王后中风啊，不，中中王后内府应该是内府。啊，内府啊，内府、啊，这就是不是一般人使的，不是一般人使的。这个字体显得非常调皮哈、啊，这看，哎，这还拿漆写的，对吧？都是漆写上去的，而且这个漆金上面描的这些东西非常精彩。好，汉代的描金漆耳杯，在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眼里，它会值多少钱呢？我宣布，出价，开始。10秒之内，如果三位都不出价，五号必须按下按键。用掉第一次机会，还有5秒。好的，五号，35万。35万元是你的首次出价，请听提示，高了继续出价。接下来10秒，三位如果都不出价，6号，5万块，5万块钱，贺战的首次出价，天上一脚，地上一脚。5万元，请听提示，低了继续出价。好，5号，25万，请听提示，25万元，低了继续出价。接下来10秒，三位如果都不出价，2号必须出价，还有5秒。2号，12万8。2号没有听我刚才的提示。他说12万8千元，我刚才提示的是25万，低了，谢谢。继续出价，你着急回家是吧？你这个，你是不是一会儿赶不上地铁了？还有5秒，6号，30万，30万元整是贺战的最终出价，请听提示。高了，正确答案在25万到30万之间，30万在6号手上，25万在你手上，怎么选？4号一直在给5号做参谋，你还有5秒钟，5、4、3、2、1，5号最终出价29万，29万元。这个古彦平啊，生活中肯定不是个那么狠的人。30万在他手上，25万在你手上，是吧？要我就29万9999，这万一29万8呢，是吧？我们来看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汉代描金漆耳杯给出的估价是25万8千元，恭喜5号。杨老师，这价格看您有点不高兴啊。首先，这个第一是物以稀为贵啊，第二是这个小的纹饰非常漂亮。我特别想了解一下，这个器型是一个从青铜器开始就有的器型吗？青铜器有，陶器也有，羽商，玉器有吗？玉器也有，也有，都是这种椭圆形是吧？都这种有大的耳朵的，耳朵也大，也是带金的都有。其实唐代李白就有这样的诗句是吧？哎，开琼筵以作花，非羽商而醉月，说的是喝酒时候这种喝酒都用羽商、啊、饮宴的场景，就是这种。虽然大家平时不多见，给大家这个王羲之写那个、哎、写那个什么，就写那个叫《兰亭序》，
不就弄羽商嘛，羽商搁荷叶上，哎，一商一咏，对，谁到哪儿，哎，谁念念首，喝一杯，吟一句，是吧？说的就是这个，就是这个，就是这个啊，长知识啊。好，接下来是颁奖时间，我们有请五号上台领奖，科技文化公司总经理古艳萍小姐是今天最终的获胜者。我们有请中国玉石雕艺术大师陈华先生亲自颁奖。和田玉籽料雕刻的达摩渡江，哎呀，太棒了！感谢，再次恭喜古艳萍，也感谢所有夺宝人的参与。我们看二号那个眼神，那个仇恨的眼神，那个羡慕的眼神。我们祝愿四号下次好运。我们再次感谢三位专家老师今天的指导，谢谢三位老师，谢谢。感谢各位收看今天的一锤定音，我是朱毅，下周见。